欢迎收看第476期武器大讲堂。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之后，随着喷气式战斗机的成熟和普及，苏联发现本国配备的第一代自行高炮不仅射速低，配备的还是很原始的目视瞄准系统。这种防空高射炮基本上对低空高速飞行的攻击机没有什么威胁，因此为了提高命中率，苏联开始寻求一种能够让火炮跟雷达联动并且射速足够快的新一代自行高炮。在这个背景之下，苏联的第二代自行高炮就诞生了。本期武器大讲堂和大家分析苏联右翼伴随坦克团摩托化步兵团进行超低空防空的 ZSU-234 斯勒喀河自行高炮。 ZSU-234 斯勒喀河自行高炮的底盘采用的是二战之后苏联开发的一款两栖坦克 PT-76 两栖坦克的底盘。这款两栖坦克是世界上产量最多的两栖坦克，直接改造成自行高炮具有数量的优势，能够降低制造的成本。底盘为钢铁焊接结构，车底呈船形而且扩大，作为两栖坦克可以大大的增加浮力。而作为自行高炮的底盘，则可以拆除水蒸系统，从而提供巨大的空间用来存放大量的弹药。采用这个底盘的 ZSU-234 斯勒喀河自行高炮，车体正面和侧面装甲均为15毫米，炮塔正面和后侧面的装甲均为9.2毫米，可以看得出来其车体的装甲非常的薄弱。为了增加装甲的抵抗力，设计师还通过增加装甲的倾斜度去弥补装甲的不足，即车体正面的装甲倾斜35度，炮塔正面的装甲倾斜75度，从而达到增加正面装甲防护的能力。 ZSU-234 斯勒喀河自行高炮长 6.54 米，宽 3.13 米，高 3.57 米，重19吨，整体的战斗权重并不是很高。悬挂为扭杆式减震装置，行动装置为履带，履带对地的压力为 0.69 千克每平米，直引擎为一台280马力的 V6R 水冷式柴油引擎。这款引擎能够让自行高炮拥有50千米每小时的最大速度和 1.1 米的垂直墙通过率。车身的燃油储备为250升，能够实现450公里的续航里程。当然，这个机动能力跟现代坦克对比，这款自行高炮的机动性能真的是很一般。而自行高炮的机动性能其实就是在伴随装甲部队行军和尽快转移阵地以躲避攻击机的攻击使用的。当然，从这一点来看的话，其机动能力也算是完全够用了。武器方面， ZSU-234 斯勒喀河自行高炮的主武器为4门23毫米口径的自流机炮。这四门机炮呈正方形四角并排，安装在箱型炮塔的正前方，方向射界为360度，垂直射界为往下4度，往上85度。火炮的射界调整通过炮哨控制，控制装置有手动控制和动力驱动控制两种模式，其最大俯仰调整速度为60度每秒，旋转速度为70度每秒。对于激烈的对空作战来说，基本上是够用的。火炮为导气式制动方式，供弹为弹链供弹，一条弹链一共有50发子弹，通过40个弹仓存储，因此这款火炮配备了2000发子弹。除此之外，在每一辆高炮的后方，大约1.5到2公里之内，还有一辆随时待命的卡车，卡车上携带有3000发子弹，确保前线作战的时候及弹药的充足。这四门高炮采用水冷冷却，炮管长2.01米，炮口有消焰器，能够在发射的时候隐蔽自身的位置。单炮理论射速为1000发每分钟，不过弹药的供应并不是很快，所以一般情况下都是短点射的模式，并且最多只能2门同时开火，4门交替发射，实现源源不断的火力输出。当然，在特殊的情况下，也可以4门同时进行30发连射。这样的话，其战斗射速通常能够实现400发每分钟。这门火炮平射最大射程为7000米，有效射程为2500米，高射的时候最大射高为5100米，有效射程为1500米。炮弹采用的是穿甲月光燃烧弹，这种弹药重189克，发射这种炮弹的时候，炮口初速度为970米每秒，能在1000米的距离上面击穿19.3毫米厚度的装甲。如果距离缩减到500米，则能够击穿25毫米厚度的装甲。当然，还可以发射一种高爆夜光燃烧弹进行打击目标。这两种弹药是不可以进行选择的，因为这两种弹药是直接安装在弹链上面的。通过每3发夜光爆破燃烧弹加1发夜光穿甲燃烧弹的方式进行安装，可以起到很好的标记和杀伤效果。当然，作为第一代自行高炮的升级版本，其瞄准机构和火控系统肯定是不能跟以前一样全靠手动的。ZSU-234 自行高炮采用的是一个 RPK-2 对空雷达，这个雷达的天线安装在炮塔的后方，是一个直径为1米的圆盘。这个雷达跟炮塔是独立的，可以在不使用的时候折叠收起。这部雷达采用 Z 波段，能完成搜索、识别、跟踪和测距等功能，其搜索距离为20公里，跟踪距离为8公里。也就是说，这款雷达兼具了搜索和跟踪两种功能。而这里就有个问题了，一部雷达既要搜索又要跟踪，那么当在停止搜索一个目标，转移到下一个目标的时候，就会出现延迟，并且还不能够边搜索边跟踪，因此对于一些超低空快速的目标和多批多架次目标的跟踪搜索都有一定的困难。跟雷达搭配的是一个火控计算机，这个计算机配合雷达能够实现一个电子射击系统。这个系统中，雷达能搜索、探测和自动跟踪目标，然后测定目标的距离、高低和方位角。而火控计算机和瞄准稳定装置则一起进行火力输出。相对于第一代来说，是一个很完美的搭配了。只是当时的苏联电子信息技术稍微落后，没有达到快速反应和快速多目标跟踪射击的能力。虽然雷达稍微不足，但是 ZSU-234 自行高炮拥有超高的射击速度和巨大的火力密度。
度，多辆高炮、汽车坦克与机动化步兵部队进行高密度的火力输出。这款高炮也堪称是机械装甲部队的极佳伴侣了。ZS-U234进行高炮，在1967年的第三次中东战争中首次参加实战。在这场战斗中，总共击落31架以色列的空中战机。后来美国进行研究之后，要求美国的所有军机都得能够抵抗得住这款自行高炮炮弹的攻击。在后续，这款高炮也参加了不少战争，其强大的火力往往让敌人闻风丧胆。也因为出色的战绩，也曾经出口到超过20多个国家中服役。到现在为止，这款自行高炮仍然在一些国家中服役，继续谱写着这款曾经世界上最优秀的自行防空武器的传奇。好了，本期的武器大堂到此结束，更多精彩视频欢迎关注武器大堂获取，我们下期见。欢迎大家在微信里面点击右上角的加号按钮，选择添加朋友，点击底部的公众号并输入武器大堂，选择第一个武器大堂关注我们，这里面有你想要的一切。